的播客，王太太一天播五个小时，可以赚来五六百块贴补家用。对这个家来说，这样微薄的收入很重要。看到先生现在这样无法工作了，就忍不住想哭。你播一点了，我给他们赚点的养这个家。不然我也没办法了。王先生因为生病双腿截肢，他本来在当农工，失去收入后，一家五口的经济来源也没了。我老婆走啊！一想到家中三个年仅10岁、5岁和3岁的小孩就难过，很担心会影响孩子们的成长。学校的闽南语朗读比赛第一名的要生小五的大姐，成绩优秀又乖巧懂事，有慈善团体募来衣物送到家里，孩子成熟的模样令人动容。以后要好好读书，报答大家，然后要孝顺爸爸妈妈，让他们过上好日子。邻居们很同情他们的处境，最近当地社团、庙宇和明代都有来给予善款资助，嘉义县社会局也介入关怀，希望一家人能坚强度过难关。华视新闻陈建邦嘉义报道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乃瑜，要交给大家两个任务。第一个，华视新闻的脸书专页你按赞了吗？还有华视新闻的 YouTube 频道，赶紧订阅起来，还要记得按赞，开启小铃铛哦。